我也有累的时候，也会有什么落泪的时候。可是我记得，当我的音乐一响起的时候，当我听到这些歌，我开口唱歌的时候，我就在想，有多少人是因为我的歌而感动，又有多少人是因为我的歌而振作起来，坚强起来。那比起我自己的累，我觉得我想要做一些更有意义的事情。我不是只想要成为一阵子的流行，我希望我可以在你们的心目中是无可取代的。就像隐形的翅膀一样，当时唱着隐形的翅膀的我很稚嫩，未经过人生的大小事情，我的人生里面只有梦想。当我一步一步走来之后，我才觉得人生里面有我们很多要学习的东西。你们从我的声音里面找到希望，我也从你们的掌声里面找到力量。有形的翅膀是送给你们的歌，因为如果没有你们，我也无法用力的飞翔，这雪的翅膀擦去了梦想。